墙内某新闻触及你灵魂。动态清零的时候，很多人绝望。当下中国在没有做好准备的情况下，防疫政策放开了，面临更多的问题和压力。看似好像政策在发生变化，然而当我们看到整个墙内的网络审查、舆情监控变得越来越变态时，才逐渐明白和清醒，其实什么都没变，看似的改变不过是中共打你打累了，换个手继续揍你。你以为是政策调整了，但实际上是换手后，你也顺便换了另外半边脸。中共的肆无忌惮，恰恰表现在对舆论审查的极端控制。只要没人说，没人能讨论中共的恶，那么中共做的恶就都不作数了。这就是中共的逻辑。动态清零的时代，当局强力管控民间对清零政策的讨论。当下政策放开了，走上了群体免疫的道路，中共依然对网络舆情高度戒备。目前无论在墙内微博、微信公众号，还是朋友圈和群组聊天，对于全国各地的疫情相关词都有限制。诸如北京的感染人数飙升，分析疫情数据模型的文章都被删除，一样难求的呼声被删除，最终甚至到了不但不能质疑政策，就连跪舔政策的言论也要一并删除。因为在中共看来，这些跪舔的言论总感觉像是低级红，他们害怕这些言论最终演变为高级黑。如此看来，我们今天标题的什么都没变，你应该明白是什么意思了吧。党作恶的势力没有任何部门能够管束他，当社会当中代表正义的公检法、警察成为他们的帮凶，当社会中代表进步的教师、医生成为他们的马仔，当社会中起到舆论监督作用的媒体成为他们的喉舌，当他们口中的人民子弟兵成为他们镇压、血洗百姓的工具，当整个社会中的百姓都在想尽办法进入他们的国家机器的体系内，帮助他们杀人越货的作恶，而目的只是为了可以有个稳定的铁饭碗工作，似乎没人在意工作的性质是什么，哪怕是去叫你欺压百姓，只要工作稳定，人们总是乐此不疲。中共天然的将民间分化，这种分化不是穷富阶级的分化，而是是不是我组织内部的人的分化。整个中国变成了党员与非党员的对立分化，9000万接近1亿的党员，每个党员平均分配10个奴隶，维系一辈子打工干活，养着这些社会的败类和蛀虫。党员的档案已经成为这些人世世代代的耻辱，是挖坟掘墓都无法消除的民间对其犯下罪行的报复。百姓罄竹难书的血泪压迫时，其根源就是这个具有邪教性质的、带有黑势力组织团伙性质的中国共产党。什么都没有变的另一个特质是，这种作恶的本质并不因为党魁的是否下台或者更替而有任何改变。比如当下中共的党魁习近平，中共做的恶并不因为习近平是否下台而有任何改变。这其中唯一的区别是，党魁决定了中共作恶的方式是公然的、大张旗鼓的、肆无忌惮的、毫无顾忌的，还是偷偷的、隐蔽的、悄无声息的。但党魁并不能改变中共作恶的本质，无论是谁上台，只要能够在中共党这个系统中一路晋升的人，哪个手上没沾过人民的血。这种特质是由中共党作恶的黑势力性质决定的，就是如果你想让我们当你是自己人，那么你一定要做点坏事让我们知道，这样大家相互手里都有把柄，可以起到制约的作用。从根本讲，中共的行事逻辑还是没能逃出当年他建立时团结村霸恶霸、地痞流氓到乡绅富农的革命的思维。绝大多数人参加革命无非是为了想要瓜分富农乡绅的土地、睡富农乡绅的小老婆罢了。中共的所谓革命就是一场赤裸裸的团结社会闲散人员、地痞流氓闹事的过程。而中共的壮大靠的则是挑拨离间的分化。历史上所谓的国共合作期间，中共借着合作契机渗透到国民党内部，分化其队伍。而最后我们能够看到，中共建政后对于当年从国民党部队叛逃过去加入中共党的高级将领，以各种理由进行大清洗，几乎无一人善终。这已经决定了中共除了本质上的黑帮势力外，
还是一个中国传统封建的集权独裁的组织。而以上我们所说的这一切，起源都是因为美国之音的一篇关于中国墙内北京疫情的报道。文章称微博审查北京疫情相关词，并限制讨论。这已经赤裸裸地让人再一次看清了中共的嘴脸。就是我坏事做尽，你只字不能提。我打你的过程中，你还要全程保持微笑，单纯只是笑还不行，还要笑得发自内心，要笑得真诚。中共经过几十年的统治，已经成功从控制人的身体转化为控制人的精神层面，已经彻底沦为一个邪教组织。此次疫情就是一个最大的底线测试，将一个自己偷偷释放的病毒，变着法的以各种前后不一、相互矛盾的说辞，告诉百姓，进行舆论的洗脑，看看百姓的反应，从动态清零，到现在的彻底躺平，中共做出各种自己打自己脸的事，却发现百姓依然对自己言听计从，中共这才敢肆无忌惮地胡作非为。哪怕有一天，中共宣传说，吃掉自己拉的屎，可以预防新冠病毒，这种荒唐的说法，你别以为中国墙内的百姓不会照做。在这些无脑人的面前，别说中共让他们吃屎，就是让他们杀人放火，戕害自己的父母、儿女，他们也在所不惜，乐此不疲。邪教的性质，就是将迫害的过程，美化为一切都是为了被害者好的说辞，为了你好，对不起，你不能活着了。这种看似荒唐的话语和逻辑，却在中共的一众信徒之间非常奏效管用。如果说用僵尸来形容中国墙内的追随者，或许还不足以形容这一切，因为僵尸起码不会同类相食。而在当下的中国墙内，遵循的丛林法则，抛弃了一切仁义礼智信。丛林法则的根本就是相互蚕食的过程，这就是墙内的现状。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欢迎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、订阅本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第一时间收到更新资讯。